谁在飘落如此的凄美，是不是天空抛弃了他？在这寒冷的夜里，雪依然在飞，是因为他要放弃那片天空。在这漆黑的夜里，雪依然在追求，追求着那份生命的寂静。冷冷的夜晚，冷落的城市，无人的街道，多么的寂静。是谁在飘落如此的凄美，是不是